颜色其实我里面我自己最喜欢的颜色奶茶色，因为我觉得不会胖又修身。好，长度的话也很够，厉害的是它有一样有口袋，可是这一次切横的直接插袋，所以呢这边完全没有任何的蓬感。好，所以呢要搭配一些秋装啊、合身的啊、牛仔丹宁都很适合，再来增加今天的绿咖色，好瘦好瘦。而且我跟你讲，未来如果要搭短靴的话超好看的哦，你一定要买起来。它一样是弹力 SML XL 都可以穿的弹性裤， MIT 超级大弹，而且它可以伪装上班族的裤子，为上班又休闲，而且腿非常的长。它的裤子的长度很得体，如果你加了一些比较锋利外套正式的商品，它还是可以露出来。我觉得这个真的穿起来整个比例或是长度我觉得都很刚好，对，即便是Gigi它比我高，可是穿起来我觉得还是礼貌的长度，然后它的弹性非常的棒，完全就是修大家的骨盆跟小腹。黑色真的是怎么穿怎么瘦，哎、欸，像就是下半身我都要穿到 M 号 P 比较刚好。那像我这一件，它其实我这样穿起来还有空间哎、欸。然后我现在搭的是格纹的，我觉得这样搭起来整个人看起来真的是辣妹风格，而且超显瘦的。总共四个颜色，最新的颜色在这里，最新的颜色，那已经是我们热销千件快万件的商品，三个颜色，只是增加新色，看你自己喜欢哪个颜色咯。